指着小孩的手出声说，这是很严重的病哦，没有替他治疗吗？严重？母亲皱起鼻头回头看他的脸，已经三年了也没有事情发生，现在再不看医生就……医生？母亲打断了他的话，要花钱的，已经让他喝了不要钱的药，镇上的医生不碰我们贫穷人的手，而且不要说是要命的疾病了。你本小说他就没有写的说，他给日本时代的这个医生，他在日本留校转来，我转到他的家乡去医院里的诊所，可是他的诊所的天呢，是他爸爸漂泊一下阿婆同人嘅奶嘢做寿神，你做摆面做卖面呢？好，这些你在医生去转去啊，佢就想哎，佢要看人家诊所用本钱来做，但是呢，佢要看到嘅社会底层呢，佢老年嘅成分，像个阿婆唔去钱有钱，你在奶嘢穷下成分，佢就想你嘅店面去梳转去嘅，即系阿婆用个神，好，还有佢看到嘅只小朋友不平嘅，要冇钱来医，好。佢就家庭嘅小朋友嘅阿妹就講：，個小朋友嘅病都冇人愛命啊，個醫生嘅數據又冇愛命啊，好，佢就講出嚟，佢就社會底層、底層咯，嚇，佢都基層冇通用嘅地方。他們看到一下泰州嘅位，作品嘅位係烏克克，後尾就去整件，從而會看到真實片，都好面啦。你講你邊看啊？娘哎，我知道，我常去做善事，人生里做得好好，俺以后也唔使做，实在你能开嘴，唔咩无奈何的啊，唔讲唔出嘴，挨腿唔讲。开平烟是比开一间店新店较要紧。只是在那道上的大切那苦路，但伊那心里是听话，伊肯嘛是。其实佮亚青伫你个小说中，佮就讲到个日本时代，我转到台湾里头，台湾个后生人吼，佮就开有一啲钱，然后开有一啲读过书，还开有见过世面，但是佮你的个心肝肚方，可是同你个台湾的大城的人去穷下，佮看到台湾这些轻无公平的事情吼。还有社会上佮就个做工的人啦，哈，佮就个无你个经济个能力，但是佮自家有佮心肝肚方个矛盾呐。我就是没办法做这个，很当年你给骗这个，我做出不像做妈给批乱心上的，总是因为多少阿公的期望，不像本人讲的不好，不说看人的计划，张安勇继续进行的。你讲，唔可以做先生，唔能做咧做物件。阿妹唔知啊。我就知道讲，这是他的。你的作家吼，这些转来台湾的时候，大量的写的小说，全部都是描写讲，看到的社会的变通的时间，情感多方对你的台湾人，佮佮感到个无公平的待遇，又感觉真艰苦，佮都就靠点你写你的小说来写出来。所以这时就佮能够看到吴浊流的小说中，他写到青岛。然后来佛先生，几多下个题材都懂穷用，仔细看啦，都傲慢嘞。有嘛个有医生，有做小贩的，有个阿婆的，有个去酒家的酒家，然后懂辛苦的辛苦。其实你仔细你看用心去看咯，几多给一推个下小说个杜康的描写个人物故事，大部分都懂得会安样。